大家好，我是小泉。今天老妈让我来多采点微菜回去。上次你看我整了一大筐回去，晒完了没多少，有点不够。今天再多采点。然后我今天带了好几个袋子啊，看着啥采点啥，无差别攻击。袋子你拿着吧，啊，看这山上是不是一天比一天绿了？这就说明野菜采不着几天了，我这几天得抓紧整了。这一进来看到蕨菜了，朋友们。之前我采火腿的时候，你们都说这叫蕨菜，其实这个在我们家这边才叫蕨菜啊。蕨菜它是3个挠，然后杆儿溜光。上面没有的。对，就是一根这种杆蕨菜。这嘎有点老了，那挑嫩的整呗。整呗。那挑嫩的把嫩的整进去。OK 了，刚进山收回一把蕨菜，反正吧。入囊中。这要是多的话，一扎一把一把的，可稀罕人了，你知道吗？走吧，上里面找牛毛广。来吧，到地儿了，朋友们，看看这块的微菜的品质。哎呦我的妈，个个都跟筷子那么粗。然后这边上还有好多火腿，看着大火腿了。你干火腿啊？好的，我就喜欢火腿。我干微菜。哎呦我的妈，这太招人稀罕了，这。哎呀我天，这不好上了吗？啊，开工。哎呦我天，啊，摞2个就1把。实在乎的这个，就现在我们家这边村里边，好多人都上山采这个了，因为这个值钱呀。哎呦，这咋的？这大微菜比前几天整那几个好哈。这粗多了。哎呀妈呀，碰到这么粗的也是实属不易呀。多好了，感觉这片的那个后腿都比那边粗，是吧？啊，那天朋友们还让我采这个，说这是山葱，这哪山葱啊？白给你们科普了，这不老藜芦子吗？还有毒，吃完躺满满呢。哎，几个就一大把都握不下了，你知道吧？真好。哎呦，我太高兴了，今天。啊！哎呦，瞅瞅这一片跟种的似的。跟我上山，你不用考虑采不采得着野菜，你只要考虑能不能背得回去，你知道吗？太多了，今天估计能整挺多。看着，啊，老多了。我天！我沉浸式的裸一会儿了啊，朋友们。这个给你们采，哎，不给，这是我的。都是粗的，叫一个都跟筷子那么粗。哎呦，这大粗微菜，真好。就往年咱爸上山，都没采过几回这么粗的。今天我碰着了，逮着了。那回去让他知道什么叫长江后浪推前浪。现在洗这个那头，那手也轮冒烟了。看这样啊，今天带俩袋子就带对了。哎呦，好热！太满筐了。2不兜子就快满筐了。3不兜子这个筐就能压实。这个是你采的？对。你整点火腿，行。哇，咱俩继续往里走。今天行哈。哎，像这种的啊，只能要这个，要这一轱辘。
这样满了吧？那满筐了。满了，咱俩把筐放这嘎达，咱俩拿袋子往里走。那咱走远了找不着他咋整啊？不能，第一天跟我上山，我还怕丢这儿了。我还能让他丢了？标记哈。压实点。把牙都掉了，不用标，大家这么走就行。那这儿呢袋子，你袋子里头还有点儿，我袋子有点口水也放上了。口水也放上，我放上。找不着可毁了。不能啊！对面又发现一片，还去采了。你那边有吗？我这儿少，我这边也。还得碰片呀。舒服了，舒服了，又碰到大粗家伙了。哎呦，就这手感啊！还是喜欢这样的备菜。哎呦，太爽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不梦中情为吗？啊，咋比块头粗？哎呦我天！就倒了一下子了啊，半袋子了，不采了，别采了，把你手里那点放袋里，咱俩走吧，往回找筐去。丢不了，咱眼里头向回走去。我俩往里走了老远了啊，朋友们，整多了真怕没那体力出去。今天这个，我看看，旱地拔葱，我粘过去。走。妈，买的啥这么些呀？这是大白菜，这是整的小多呀。这是白菜吧？不是，另外剩下一下。哎呦我，哎呦，老多了。手沉了这下子，一筐没装下。这样的小菜，他那院儿采那大堆回来，正好就是给开采。采去了。人家早都回，中午就回，人去的早，一天早上起大早去。哎，这回菜真粗哈，比那回采粗多了。老粗了。再又来活了。这回才正是时候。呐。啥呀？老一片一片的。老了都。这么高了，长得都。真白瞎。我爸，我一说你爸急的说，这他妈咋整？我也没时间了，忘了这山了。我去就行。我说你不用着急，但你想吃那玩意儿，你儿子都能找我回来。OK， 这个烧水开烧，开锅喽！这边这点火腿给你炸了。呐。也挺多倒是来。它压的实啊。这次采的都老好。好家伙，这家装完整2大盆呢，比上回多1大盆出来。这巨大的工作量，得录一阵儿了。撸到完事儿。他这回采这白菜，一撸完，这回好，这真粗，嘎粗实。明天还采去？明天不采了。这玩意儿太累人了，这玩意儿往出背，还得撸，还得抄，哎呀妈，成麻烦了。这是一个极其无聊的工作啊，朋友们，就这样一根一根整。这2大盆，现在刚弄了1/3呀。哎呀，现在这会儿赶紧晾着。今天视频就到这了啊，朋友们，整这玩意儿真是太费时了。太费时了，不用慢慢整了。